延长线做好了之后，我们对这个24伏的继电器进行一个测试。这上面写的是24伏，然后这上面有继电器的那个线圈，然后我们电压是24伏。连接好电源，这里的信号指示灯就会点亮。这个上面写的有线圈，那我们就把线圈连起来。先连接好，线圈是86和85。连接好之后，我们再把这个带保险的这个连接到这个上面，就可以听到这个继电器在响，这就说明这个继电器是好的。